大家好，我们这一款是008电动正骨枪，这上面的按键是调节力度的增加，下面是力度减小，这一个按键是调节频率的，下面这个按键是调节次数。我们这个枪是双语言，有中文、英文，这选择语言。这个是开关，下面我为大家演示一下我们这个枪工作时候的情况。首先按开关。